姐妹们，何为芳的热干面真的是好久没吃了，前段时间这个都断货了，你看黏黏糊糊的，贼挂汁啊！香迷糊了，麻酱真的太香了。每一个面条上面都是满满的麻酱。就你能吃麻酱，你喜欢麻酱这种黏黏糊糊的感觉的话，那这款热干面真的一定要选。太好吃了。